你好，你的这个警用的警报器这个已经做好了哈，就是像我那一天给你看的那个影片的外观啊。然后这个就是这边有一条电线，它有红色跟黑色，红色跟黑色啊。那红色的接正，就是你电瓶或是机车出来的电有正极跟负极啊，负极就是所谓的搭铁。那你这个正负极不能接反哦，接反了这个会烧掉哦。所以你如果不会接，就找车行或是懂的人帮你接哈。红色好像这个红色，我现在就接这个正。我没有摩托车可以试，我就拿这个电源供应器，这个就是可以切到12伏哦。等一下再开电哦。这个直接接电，它只要有通电，它就开始播放哦。然后就是播放，直到你把电关掉哦，它就停止。那这边像这边啊，这个我都有用那个热熔胶把它封起来哦，这样子比较不会从这边灌水进去啊，也比较不会生锈哦。像这个螺丝孔哦，你如果没有灌胶的话，它螺丝孔都会从螺丝，就是有螺丝的地方会生锈哦，所以这样子封住比较好。好，那大概就这样子。那另外呢，就是电源哦，假设说你要这个是我多跟你讲的，因为你应该要自己去查，网络上面都有资料，你不懂要自己上网查。我并不是电子学老师，所以我没办法就是在线上就是还帮你教学哈。这个你如果要做一个开关去控制这个喇叭，就是这个警报器响跟不响啊，就关掉跟开哦，你总不能就是接电饼的时候再把电饼的线拔掉什么的哦。你可以接一个这种翘板开关哈，这种翘板开关哦。你只要把比如说红色这条线，红色这条线就先经过这个开关哈，开关有2只脚哦，就是经过这就是2只脚哦，去控制这个红色这条线，或者你接黑色这条线也可以控制这一条线的通跟不通，导通跟不导通，这样就可以控制它开关哦。就是把我直接讲红线好了，你把红线就是正电先接这个开关的其中一只脚，接过这只脚之后，另外一条线再接回原来接到喇叭的这条线，就是用这个开关来控制这条红线有没有电，有导通或是没导通哦。这个反正你自己去买开关试就知道。那你就是正负不能接反，我再次强调，接反了你烧掉，我们不负责哦。哎呦，赶快开电。关电它就停止了啊！刚刚你可以看到这个分贝器已经跳到128，将近130分贝啊，大概就这样子啊。这个电刚刚我比给你看，就12点多伏哦。摩托车的电瓶